大家好，欢迎来到小林家美食。家里的圆珠笔、旧笔出现卡顿不出水的情况，不要扔了，教你一招轻松解决，笔记清晰顺畅，不卡顿，不花1分钱。圆珠笔、钢笔、马克笔是生活中经常用到的几种笔，有些笔刚买回家就不好写，出现卡顿或者是不出水的现象。还有一些就是刚用几次，放在一旁很久没有用，就开始出现不出水、不出墨、写不出字，或者是写出来的字断断续续的这种情况。遇到这种情况，很多朋友直接就选择把笔扔掉了，这样真的是太可惜了。今天给大家分享几种方法，轻松解决各种笔不出墨的问题。像这一支圆珠笔就是怎么划都不出墨，或者是断断续续的出一点点，在我们工作要急着用笔的时候出现这种情况，非常的让人懊恼。第一个小妙招，大家可以找一个火机烤一下这个笔头，这一头部位我们只是烤这里，千万别烤其他位置，烤这一钢珠位置，略微轻轻的给它烤一烤就行了，这里又连在一起了。以后我们像这样甩一甩，像这样我们多甩2下，以后我们然后慢慢书写，看见没？这样它就出水了。假如说出水的时候断断续续，咱们就给它简单烤下。以后我们甩一甩，等到制冷，这个头如今我们加热情况下它非常烫，如今它就可以正常谱写了。这一笔芯至始至终全是原先的一个，这样就流畅的谱写了。假如说这是断断续续，换句话说里边存水出不来，一个火机烤下，这一笔头可以恢复了，如今书写如丝般顺滑。第二个小妙招，使用橡皮筋和胶布来解决圆珠笔完全写不出字的问题。首先，准备一个橡皮筋和一小块胶布。你可以选择一根适当大小的橡皮筋，确保它能够紧密地固定在笔的上方。然后取一小块胶布，大小适中，可以覆盖住橡皮筋和笔身的一部分。接下来，用胶布将橡皮筋固定在笔的上方。你可以将橡皮筋环绕笔身，并将其固定在笔的中央位置，确保它紧密贴合。橡皮筋固定好后，把笔绕圈，绕几圈后松开手，让笔自由旋转起来。这个动作的目的是让橡皮筋带动笔芯快速旋转，产生一定的摩擦和震动。旋转一段时间后，你可以再次尝试使用圆珠笔。通常情况下，你会惊喜地发现圆珠笔可以正常写字了。这是因为旋转过程中橡皮筋的摩擦和震动促使笔芯内的墨水重新润湿，解决了圆珠笔写字困难的问题。第三个小妙招，使用风油精来解决圆珠笔出水不顺畅、笔画断断续续的问题。首先，准备一瓶风油精。风油精是一种常见的清凉止痒药水，通常可以在药店或超市购买到。拿起圆珠笔，将注意力集中在笔尖上，确保笔尖干净，没有污垢或残留的墨水。然后在笔尖上滴一滴风油精，只需要1滴即可，不要过量。等待片刻，让风油精渗入笔尖，与墨水混合。这样，风油精会起到润滑和改善墨水流动性的作用。接下来，再次尝试使用圆珠笔书写。你会发现，圆珠笔的书写变得顺畅了，笔画断断续续的问题得到了解决。风油精具有润滑和挥发的特性，它能够改善墨水的流动性，减少摩擦阻力，从而使圆珠笔的书写更加顺畅。第三个小妙用，钢笔不出墨不出水。很多时候，我们钢笔在用着用着的时候，突然就不出墨不出水了，但是里面的墨明明是满的，任凭我们怎么写怎么画，它
它都不出一点点的墨水。很多朋友遇到这种问题，就一个劲儿的在那里甩钢笔，不管怎么甩都没有任何作用，或者是甩出了很多墨水，但是我们在写的时候依然不出墨，其实根本不用那么费劲。准备一碗温水，水的温度大概在40度，然后将钢笔的笔尖放在里面浸泡2-3秒。这个时间段，我们可以看到大量的墨水笔尖里面溢出来。这个时候，我们再来试一试，钢笔很容易就出墨了，写字非常的流畅，不会出现任何卡顿。所以以后遇到钢笔不出墨的情况，千万不要着急一个劲儿的甩，或者是怀疑没墨水了，可以把钢笔尖放在温水里面泡一泡，钢笔立马出墨流畅。那么这个又到底是什么原理呢？很多人都不知道它的原理，其实我也是百思不得其解，只知道钢笔不出墨，用这个方法就对了。你还有其他更好的办法吗？第4个小妙招，使用餐巾纸来解决圆珠笔出水不顺畅、笔画断断续续的问题。首先，准备一张餐巾纸，确保餐巾纸干净且没有油渍或其他污垢。拿起圆珠笔，将注意力集中在笔尖上，确保笔尖干净，没有残留的墨水或污垢。然后，将餐巾纸对折2次，使其形成一个小而薄的长方形。将对折好的餐巾纸放在平坦的表面上，用手指握住其中一端。然后用另一只手拿起圆珠笔，将笔尖轻轻地划过餐巾纸上，划几次。这个动作的目的是让圆珠笔的笔尖与餐巾纸表面摩擦，创造一定的摩擦力。这样的摩擦能够去除笔尖上的污垢或墨水堵塞，从而改善墨水流动性。大多数的笔舌都是用塑料制成的，它的主要作用是将墨水从墨袋或墨盒稳定顺畅地输送到笔尖，并作为固定笔尖的底座。因此，笔舌需要具有良好的亲水性，以便将油墨稳定地输送到笔尖。笔舌表面形状极为凹凸不平，传统的制作工艺是通过化学剂进行酸洗，来达到去除污染物、提高表面粗化的目的。这几种方法用得非常多，特别是针对这种里面明明有这个笔水，但是不出水的情况，这样子我们就简单修复了。现在笔都出水，非常的流畅，我们简单的处理一下这个笔就能写字了。好了，朋友们，今天的笔不出水的小妙用就分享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喜欢的话可以试试哦，麻烦帮忙点赞、评论、订阅我的频道，谢谢大家，我们明天视频再见。